各位弟兄姐妹平安，很开心，我们又可以再一次在这个礼拜天来聚集去敬拜我们的上帝。我们再次的站起来，好吗？跳脱这世界的节奏，一切乌云抛在脑后，全心开口向你呼求，爱像狂浪席卷我。哦，如今我已不再是我，神的旨在我里面活。我要用力张开双手，伸向有你的天空。太阳星宿，你创造整个宇宙，你却回头顾念我，所有就有，你话语绝不落空，还有更多。起来，耶稣，所有语言都指向你，恩典拯救每个人的生命。我深知前方道路中有你带领，耶稣，所有见证都指向你，宣告的神盼望永不止息。我决定一生跟随你到底。各位弟兄姐妹，我们现在跟你的前后左右，我们大声地说平安。我们来赞美爱我们的主。跳脱这世界的节奏，一切乌云抛在脑后，全心开口向你呼求，爱像狂浪席卷我。哦，如今我已不再是我，神的旨在我里面活。我要用力张开双手，伸向有你的天空。太阳星宿，你创造整个宇宙，你却回头顾念我，所有就有，你话语绝不落空，还有更多。跳起来 ，Come on！ 耶稣，所有语言都指向你，恩典拯救每个人的生命。我深知前方道路中有你带领，是的，主，耶稣。所有见证都指向你，宣告的神盼望永不止息。我决定一生跟随你到底。再次，耶稣，所有语言都指向你，恩典拯救每个人的生命。我深知前方道路中有你，都有他带领。是的，耶稣，所有见证都指向你，宣告
的神，盼望永不止息。我决定一生跟随你。这样，我们一起来赞美。哈利路亚！所有就有，所有就有，你话语绝不落空，还有更多。耶稣，所有语言都指向你，恩典拯救每个人的生命。我深知前方的路总有，我们一起说，带领 ，Come on！ 耶稣，所有语言都指向你，恩典拯救每个人的生命。我深知前方的路总有你的爱，你起来，耶稣，所有见证都指向你，宣告的神盼望永不止息。我决定一生跟随你。我们再次来大声地说，到底耶稣，所有语言都指向你，恩典拯救每个人的生命。我深知前方道路总有你。是的，他会带领我们每一个人的脚步。耶稣，所有见证都是向你，宣告的神盼望永不止息。我决定一生跟随你。我们一起来赞美。哈利路亚，哈利路亚！我们拍手，将这个赞美献给爱我们的主。哈利路亚！各位弟兄姐妹，我们一起来安静我们的心，我们来呼求圣灵来进入在我们的心里面。我们需要他的恩膏充满我们每个弟兄姐妹。我们来呼求圣灵，我们跟他讲说：圣灵，我好爱你，我需要你。哈利路亚！圣灵，请你来充满我心，我需要你恩膏充满我的。圣灵啊，我好爱你，我的灵让你牵引，而每一天我要更深爱你。我们一起来说，圣灵，请你来充满我心，我需要你恩膏充满我灵。圣灵啊，我好爱你，我的灵让你牵引，而每一天我要更深爱你。我要追求你主，我将生命献给你，牵引我更亲近你，你大能更新我灵，无人能与你相比。主，我仰望你的容颜，我敬拜你，在灵与真理里。哈利路亚！是的，主，他是何等的美好，无人能与他相比。我们再次安静我们的心，来到主的面前，我们来跟他说：主啊，求你圣灵来充满我们每个人的心。圣灵，请你来充满我心，我需要你恩膏充满我的圣灵啊，我好爱你，我的灵让你牵引，而每一天我要更深爱你。我们一起来说，我要追求你主，我将生命献给你，牵引我更亲近你，你
求，我要追求你主，我将生命。我们可以高举双手来赞美他，来敬拜他。我们用我们的心灵诚实来敬拜他，我们敬拜他，在灵与真理里面来敬拜他。主，我仰望你的容颜，我敬拜你，在灵与真理。弟兄姐妹，我们一起闭上眼睛，我们来做个祷告，我们来对爱我们的主，我们来献上这个礼拜的感谢。他让我们能够得胜有余，他也让我们知道我们要为更有需要的人来祷告，更有需要的人来，我们来帮助他们。无论是这个世界，或是这个地方其他的教会需要被帮助的，主耶稣，所以都开启我们每个人的心，开启我们每个人，让我们知道主你的话语坐在我们心，让我们知道我们要用什么样的方式。我们不论是用祷告的方式，用奉献的方式，我们都来帮助那比我们更有需要的社会、教会以及那弱势的团体，还有我们身旁所被需要的人。我们一起来为他们祷告，也为我们自己献上感谢来祷告。哈利路亚！我们开口来祷告。生命都由你来掌权，是由你来做王的。我要追求你主，我要追求你主，我将生命献给你，牵引我更亲近你，你大能更新我灵，无人能与你相比。主，我仰望你的容颜，我敬拜你，在灵与真理。我再次大声的来说，我要追求，我要追求你主，我将生命献给你，牵引我更亲近你，你大能更新我灵，无人能与你相比。主，我仰望你的容颜，我敬拜你，在灵与真理里。我要追求，我要追求，我将生命献给你，牵引我更亲近你，你大能更新我灵，无人能与你相比。主，我仰望你的容颜，我敬拜你，在灵与真理里。我敬拜你，我敬拜你，在灵与真理。弟兄姐妹，我们一起来做个祷告。亲爱的天父，谢谢你，赐下你的爱子，救赎了我们世上的人，你让我们得以站立在这里敬拜你。求你让我们每一个人的心能够越来越像你，能够用你的眼光来看这个世界。那些不论是在社会，在这个世界上，在这个世界的角落中，有比我们更需要主你的福音的人，更需要我们去帮助的人。主啊，求你让我们能够越来越像你，让我们前面的道路都能够一直活在你的旨意里面，让我们能够时常寻求你的话坐在我们的心里面。我们将以下敬拜的时间交托在手中，我们也将以下等一下我们所要领受话语的时间交托在你的手中。求你亲自圣灵浇灌在我们每个人的当中，来掌权，来作王。祷告奉靠主耶稣基督得胜的名求，阿们。请
我信上帝全能的父，创造天地的主。我信我主耶稣基督，上帝独生的子，因神灵感孕，由童贞女玛利亚所生，在本丢彼拉多任内受难，被钉于十字架，受死，埋葬，降在阴间，第3天从死人中复活，升天，坐在全能的父上帝的右边，将来必从那里降临，审判活人死人。我信圣灵，我信圣而公之教会，我信圣徒相通，我信罪的赦免，我信身体复活，我信永生。阿们。请坐。奉献，同工。请我们一起来祷告。创造宇宙穹苍的主宰，掌管世上万物的耶和华，我的神，我们感谢赞美你。从亘古至今，你是独一的真神，你的信实永远不变，你的慈爱长阔高深，你的话语是我们脚前的灯，是我们路上的光。顺从你的旨意，遵守你的诫命，你的恩典就丰盛的临到，你也必与我们同行，带我们一生一世居住在耶和华的殿中，且有恩惠慈爱随着我们。主啊，你的应许是如此的真实可靠。天父上帝，我们居住在你手所造一切看为美好的世界，本有好的秩序，世纪的变换，但人类自以为是，涂抹许多破坏环境、污染大地的事，以致如今臭氧层破坏，温度逐渐的升高，南北极的冰山的溶解，极端气候不断发生。不仅如此，人类更创造病毒，谋取私利。这2年来，全世界受到武汉肺炎的侵害，人类的生活受到极大的冲击，几乎改变了全人类生活的方式，并且丧失了300多万人的生命。主啊，这是何等悲惨的事发生在我们的四周！天父，求你怜悯，赦免我们的罪，阻止疫情的扩散，病毒的改变，再次赐给我们干净安全的大地，好叫我们能快快恢复从前快乐平安的生活。天父上帝，感谢你在今天的敬拜中带领明志教会苏老师到我们当中，用你的话语来分享勉励大家，也让我们明白属天的国度是一家人，建造圣殿是肢体共同的使命。恳求圣灵感动我们，一起来建造，让上帝的国度丰丰富富、充充足足，充满荣耀。这时候，我们也要一起用主耶稣所教导我们的祈祷文，一起祷告说：我们在天上的父，愿人都尊你的名为圣，愿你的国降临，愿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我们日用的饮食，今日赐给我们，
免了我们的债，如同我们免了人的债，不叫我们遇见试探，救我们脱离凶恶。因为国度、权柄、荣耀，全是你的，直到永远。阿们。报告。我们来看周报的内页。首先看教会的消息。今天的主日的敬拜当中，就是有明志教会的苏老师来带来的勉励哈。为了明志教会的建堂，特别的需要，我刚在祷告当中所提的，我们都是属天国度的一家人。特别今天苏老师也要用为成为自己人这样的题目来跟我们分享。请我们仍然可以刚刚的奉献过了，虽然奉献过了哈，但是我们仍然可以为着明志教会的建堂的需要，我们一起来建造上帝的圣殿。所以会后你还可以，因为有在我们周报里面有夹那个奉献袋，你可以甘心乐意的奉献，圣灵的感动，你来为了这个建堂的需要，我们来奉献。待会可以交到干事那里，或是3楼会计的同工那里哈。第二，本主日上午就是刚刚已经过了哈，9点40到11点那个就是应该有我们在座有人参加哈，亲子讲座的情绪管理的课程，很棒的情绪管理的第二部曲，转换情绪哈，一样是杨秀老师来主理的。来，我们看第3。10月17到18，北中的性别公益部性骚防治研习进阶课程在桃园，这个应该是志梅牧师哈。那10月18到20，全球青年趋势，对青年牧养契机，这个研习课程在在新竹圣经书院，那应该是义杰牧师会去，那2位牧师都分别参加这样的课程，我们为他们祷告。第4，疫情趋缓，仍需配合宗教场所的防疫规范。我们就是照着防疫中心所给我们的2.25的平方米配备哈，我们的1楼哈，扣除中央空间及固定的设施，可容留的人数是30人而已哈。那4楼、5楼各为24人。那所以团契请依容留的人数，我们用餐的时候，若是我们在教室用餐的话，请照这样的人数规定，然后我们采取梅花座来用餐。但是我们主日以后的那个爱餐，因为目前我们的空间的容量还是不够，所以还没办法来恢复。那请大家注意这件事情。第5，各团契会长在10月底前，请完成会长的改选及干部改选哈，以利我们在2022的年度施工的计划的规划。团契的消息，第1是10月22号星期五上午10点，收年团契的聚会，主理是吴文琼长老，内容是生命分享，还有他们要改选会长以及圣诞的练歌。第2是10月23号。星期六下午4点，妇女团契的聚会，主题是疫情下的生活分享，也一样要改选会长。第3是10月24日上午11点半，就是下个礼拜天上午11点半，那琴社团契的聚会，主题是琴社与社青的对谈，美好的传承哈，这是蛮好的一个题目。能够有琴社团契跟社青来对谈哈。第4是11月19号星期五的北中少年部举办的台中大坑风景区的海湾乐世界一日游这个是少年团契的部分哈。有一个好的消息就是肢体消息这个部分，文成兄的孩子哈子琪跟这个黄坤林姊妹。他们要在喜安教会举行结婚感恩礼拜，我们恭喜他们。好，教界的消息跟奉献的明细，请我们自己来看。若是有出入，请跟冠事或是会计来更正。接下来我们来看圣经，
使徒行传第4章23节到37节。使徒行传4章23节到27节。请听我来读。23节，二人既被释放，就到会友那里去，把祭司长和长老所说的话都告诉他们。他们听见了，就同心合意的高声向上帝说：“主啊，你是造天地海和其中万物的，你曾借着圣灵托你仆人我们祖宗大卫的口说：外邦为什么争闹？万民为什么谋算虚妄的事？世上的君王一起来，臣宰也聚集，要抵挡主，并主的受膏者。27节，希律和本丢比拉多，外邦人和以色列民，果然在这城里聚集，要攻打你所膏的圣仆耶稣，成就你手和你一直所预定必有的事。他们恐吓我们，现在求主鉴察，一面叫你仆人大放胆量讲你的道，一面伸出你的手来医治疾病，并且使神迹奇事因着你圣仆耶稣的名行出来。祷告完了，聚会的地方震动，他们就都被圣灵充满，放胆讲论上帝的道。32节，那许多信的人都是一心一意的，没有一人说他的东西有一样是自己的，都是大家公用。使徒大有能力见证主耶稣复活，众人也都蒙大恩，内中也没有一个缺乏的，因为人人都将田产房屋都卖了，把所卖的价银拿来，放在使徒脚前，照个人所需要的分给个人。有一个利未人生在塞浦路斯，名叫约瑟，使徒称他为巴拿巴。巴拿巴翻出来就是劝慰子。他有田地也卖了，把价银拿来放在使徒脚前。以上，愿上帝的话语在我们当中显奇妙的事。讲到今天，很高兴苏老师能在我们这里能用成为自己人这样的题目来跟我们分享勉励。来，我们把时间交苏老师。各位弟兄姐妹，大家平安。平安。非常感谢上帝的恩典，也谢谢我们的一节牧师、志梅牧师，还有我们的小会员，接纳我代表明知教会来到建成教会，跟大家一起敬拜，也分享明知教会建堂的意向哈。那不论是我们在实体的各位在座的弟兄姐妹，或者是在线上的弟兄姐妹，我们同在主的爱里面。共同分享主的恩典，特别在疫情当中，我们能够一起做礼拜，那是上帝额外的恩典。那对于明知教会的怎么样蒙上帝的恩典，从小小的公寓慢慢的往前扩展，然后到今天我们买了一个看起来很舒服，可以有利于教会敬拜，也有利于社区事工的一个地方，对于这方面的上帝的恩典的数算，我们待会再一起来看 PPT。那我们先来领受上帝的话语，我们再一次做个祷告。恩典的神，供应的神，我们感谢你，在你万事都能。主，我们也谢谢你，让我们在疫情当中，透过疫情指挥中心所有同仁，还有全国百姓一起防疫，让我们的疫情真的能够趋缓到
让我们的生活可以恢复正常，也可以一起敬拜。我们为此献上感恩，也求神开启我们的心，开启我们的灵。当我们领受你的话语，领受生命粮的时候，有神的大能大力与我们同在，同心来领受。我们这样祷告，是奉耶稣的圣名，阿们。好，说到自己人这3个字，我想我们应该耳熟能详，可能我们自己也曾经用过这几个字，自己人。比如我们会说自己人不用计较那么多，自己人算便宜一点。尤其到菜市场，如果听到讲同样语言的人，我们会说啊，自己人啦，免那叫你计较了，算较凶。所以自己人，其实在我们生活当中，无形中就是会拉近我们之间彼此的距离。那自己人，通常我们在讲的时候，也许比较不会是讲家里面的人，家里的人我们会说家人。那什么时候我们会称自己人？那通常就是，比如说同一个学校毕业的，在异乡碰到了自己人，或者是同个教会的，或者是同一个国家的，甚至是讲同样语言的人。我们知道我们总会有一位宣教师。叫韩雷西，我们知道早期他在台湾已经30几年，也拿到我们的身份证哦。那早期的宣教师来到台湾，大部分都是学台语，大部分都学台语。所以有一次他去淡水买东西，然后就很自然而然就跟老板聊起来，而且是用台语在对谈。那老板当然非常高兴，说都敢会讲台语。那买完东西准备离开的时候，老板突然想到说：“今嘛要12点嘛嘞，已经快12点了。既然是自己人，留来吃饭啦。”那个自己人也不客气说：“那好啊，就跟他们一起吃饭了。”好，所以自己人讲同样语言，毕业于同一个学校，通常就是会拉近彼此之间的距离。那彼得跟约翰也有自己的人。好，当然刚才我们的经文里面没有显出自己人3个字，我们刚才在经文里面听到是说什么？会友，对不对？第一堂台语礼拜说朋友、朋友，可是现代中文译本的修订版，它是用自己人。所以当我在预备讲章的时候，我就看不同的版本，发现现代中文译本的修订版的自己人，感觉非常非常的温馨。好，那种距离会比会友、会比朋友更进一步，所以这3个字就深深的吸引了我。那我也就用这3个字成为我今天分享《使徒行传》第4章的一个主题，好，成为自己人。所以在《使徒行传》4章23节，彼得跟约翰一被释放，立刻回到会友那里，好，或者是新译本说回到自己的人那里。那谁是彼得、约翰的自己人？待会我们再来看。但是我们要问的是，为什么彼得、约翰会被释放？当然就是他被关了。那他们为什么会被关？当然就是因为福音的缘故。那彼得、约翰还有其他的使徒，在耶稣受苦、受难、受死之后，甚至复活升天之后，还是很害怕，因为耶稣不在身边，所以他们常常就是关在一个房间里面，不敢出来。但是圣灵降临的时候，他们就开始放胆了，他们就出来传讲福音了。那福音的内容是什么？当然就是耶稣就是上帝的儿子，是弥赛亚，他要带来救赎，而且他已经胜过死亡，从死里复活了。那这样的一个信息，当然吸引很多很多人来相信福音，来接受福音，甚至彼得、约翰呼吁他们受洗，归在基督名下的时候，有3000人受洗，有5000人受洗。可是有2种人对这个福音非常非常的排斥，甚至因而非常的仇恨彼得、约翰还有其他的使徒。那这2种人是谁呢？一个就是宗教领袖，包含法利赛人、假冒为善的人，还有管会堂的。他们想说，拿撒勒那么小的城市，一个木匠的儿子，怎么可能是耶稣
怎么可能是基督？怎么可能是弥赛亚？所以他们对彼得所传的福音非常非常的排斥。另外一种人是撒都该人，因为他们不相信有复活的事，所以当他们说耶稣复活了，撒都该人也非常生气，所以他们就联手把彼得、约翰抓起来关在牢里。那当时天色已经晚了，没办法马上审问他们，所以就把彼得、约翰关了起来。到隔天，宗教领袖来了，撒都该人来了，很多众人也来了，要听他们审问彼得、约翰。所以他们就问说：你们凭什么能力在做这些事，在传福音，甚至行神迹？那彼得、约翰说：这你们都看得很清楚嘛，我们就是奉耶稣基督的名啊。而且在场有一个美门口得医治的人，本来是瘸腿的，后来也好端端的四肢健全的站在他们当中，成为一个活的见证。所以有活的见证，然后彼得、约翰在他们面前也都不害怕，勇敢的传讲。所以宗教领袖撒都该人就只好把他们放了。那故事就连到我们今天的经文，一开始就讲到彼得、约翰被释放，他们就回到自己的人那里。那对彼得、约翰来说，这些自己人是非常非常具有深厚意义的一群人。那我们知道他们不是同乡，他们也不是来自同一个学派，好，他们也不是同事，但是他们是同一个信仰团体的人，是会一起祷告、会一起分享的一群人，叫做自己的人。所以今天早上我就邀请我们一起透过这个团体所做的，来学习怎么样成为别人的自己人。那首先我们来看看这一群人，就是常常同心祷告。所以在23节、24节说，彼得和约翰一被释放，立刻回到自己的人那里，把祭司长和长老所说的话都向大家报告，他们听见的就同心高声祷告。我们不难想象，当彼得、约翰被关的时候，这一群自己人一定也就是迫切的为他们的安全祷告，迫切的为他们可以得释放祷告。那果然隔天他们就回来了。那他们回来之后，当然众人就很高兴，因为上帝听了他们的祷告。但是他们没有因此就立刻就解散了，他们听彼得、约翰述说这一夜当中，这个晚上，还有他们被审问当中所经过的一切，然后他们怎么样，就归荣耀于上帝。所以在那边我们可以看到、听到他们怎么说：创造天地海和其中万物的主宰。他们知道彼得、约翰被释放，真的是上帝大能作为的保守跟看顾，而且是上帝听了自己人的祷告，让彼得、约翰可以安然的回来。因为那些宗教领袖、那些撒都该人没有任何其他的借口继续拘留他们，所以就把他们释放。所以他们深深的知道，彼得、约翰得释放是上帝的作为，不是任何人的能力，不是任何人办得到的，唯独上帝，唯独创造天地海和其中万物的主宰，行了奇妙的大事，让他们得释放。所以这里也让我们想到说，当我们看见教会成长，当我们看见我们的服事非常得到祝福，我们知道那是上帝的作为，我们也就不夸口自己的能力。就像保罗说，他绝对不夸口自己所做的，唯独夸口主耶稣的十字架。所以彼得、约翰的自己人给我们一个很好的示范，就是把一切的荣耀都归给上帝。那这样之后呢，彼得、约翰接着引用大卫在诗篇第2篇所说的话，来诠释为什么耶稣，为什么这位弥赛亚必须经历被捕、被审、被鞭打，然后被钉在十字架上。所以在25节到26节，我们可以看到
大卫的口说：外邦为什么吼叫？万民为什么妄图虚幻的事？地上的君王都披挂上阵，统治者也都集结在一起，要攻击主和他的受膏者基督。大卫在那个时候就已经预言，这是耶稣基督弥赛亚要经历的一切苦难。所以果然，总督、巡抚跟比拉多就把耶稣抓起来。但是这不是故事的结局，很重要的是在第28节说什么？他们勾结起来是要做上帝的权利和旨意早就预定要做的事。换句话说，耶稣所经历的这一切，早就在上帝的命定里面，是为了成就上帝的救恩，是上帝一定要成就的。我们记得耶稣在客西马尼园求上帝挪去他的苦杯，但是上帝没有同意，因为上帝要透过他来行拯救。所以，虽然耶稣基督他们所侍奉的耶稣基督必须走过这死荫的幽谷，但是透过大卫口所说的，他们接受了，他们坦然接受了，当然也坦然接受跟随耶稣的人也会受逼迫，也会受挑战，但是他们也相信这都是上帝要做他权力和旨意早就定义实现要做的事。能够有这样的一个理解，就可以知道受苦不是白白的，受苦是为了成就上帝的旨意。他们也就能够坦然的面对，坦然的接受耶稣所受的苦难，也坦然的预备好要面对自己要受到的苦难，要受到的挑战，要受到的逼迫。所以他们在这些的经历里面去仰望上帝的话语。既然上帝是全知全能创造天地的主，在他就没有一件事是意外的，也没有一件事是错误的。我们很熟悉的一首诗歌叫什么？神的道路，好，他的时间不错误，他对每一个人都有蓝图。也许常常这个蓝图里面就包含着苦难，包含着失败，包含着挫折，甚至包含着羞辱。但是这个道路是上帝预备的，是为了成就他早就命定要成就的事。那既然是这样子的话，遇到苦难的时候，遇到挫折的时候，遇到失败的时候，遇到被嘲笑的时候，我们借着大卫的口，借着圣经的话语，我们就坦然的接受。而一旦能够坦然接受的时候，就不畏惧了，就不害怕了，就不退缩了，也不埋怨了，也没有苦读了，就是勇敢的向前。圣经里面说，万事互相效力，叫爱神的人得益处，就是这个道理。所以彼得、约翰的自己人非常非常明白，所经历生命中所经历的一切，就是为了成就上帝早就命定要成就的事。所以在第29节、30节，我们可以看到他们继续说，他们的主啊，他们的恐吓，现在求你鉴察，并且使我们就是你的仆人，能够勇敢地传讲你的信息。求你伸手医治疾病，又使我们能借着你神圣的仆人耶稣的名行神迹奇事。所以他们勇敢地求上帝赏赐能力，赏赐智慧，赏赐勇气，不畏艰难，不畏逼迫，继续传讲。他们没有求上帝挪去苦难，没有求上帝挪去挑战，没有求上帝挪去逼迫。他们说，只要给我们勇气，只要给我们勇气。那这样子的一个祷告，当然能上帝垂听。所以我们在30节可以看到，31节说，聚会的地方震动，他们都被圣灵充满，开始勇敢地传讲上帝的福音。然后第33节，使徒用大能大力传讲福音，众人也大得恩惠。
所以，当我们的祷告是合上帝心意的时候，是顺服上帝带领的时候，上帝必赐下能力，必赐下圣灵来带领我们。那这也是彼得、约翰的自己人所给我们看见的一个永不改变的真理。永不改变的真理，就是自己人一起同心祷告，一起顺服上帝的心意，一起寻求上帝的能力，一起努力做上帝的工。彼得、约翰的自己人第二个特质就是彼此分享。32到37节，我们看到圣经说，他们没有一个人说财物是自己的，都是凡物公用。好，凡物公用。甚至于有一个叫巴拿巴的，他把田地卖了，把钱拿到使徒的面前，让使徒去分给众人，有需要的人。所以就没有一个人是有欠缺的。那当然，那个时候有那个时候的背景，我们现代有现代的背景，我们可能很难把房子卖了，把钱交给黄牧师，好，或者是把田地卖了，把钱交给林牧师，说看谁有需要就分给他们。但是我们要抓住彼得、约翰的自己人所做的分享的那个精神是什么？那个精神就是彼此关顾。刚才领唱的同工也一直在说，我们要关顾有需要的人。好，所以彼得那个保罗在腓立比书有讲到，不要只顾自己，也要关心别人的益处。好，不要只顾自己，也要关心别人的利益。那和合本可能我们比较熟，个人不要单顾自己的事，也要顾别人的事。这个就是在信仰里面的自己人所非常美好，可以见证耶稣基督爱的一个写照。那如果不是要卖田地，不是要卖房屋来帮助有需要的人，在这个世代我们可以做什么来显示我们是有需要的人的自己人？当然我们可以想出很多很多不同的方式，但是我在这边跟大家分享3件事情。第一个就是分享时间。好，每一个人都有时间，但是在这个世代，在这个3C 产品非常非常普遍的世代，时间非常非常的宝贵。时间非常的宝贵，我们需要常常的放下3C 产品，挪时间去关心别人，挪时间来参与教会的服事。像我们今天的敬拜团带得非常好，这不是他们自然而然时间到了好上台来就可以这样子带敬拜，一定也是花很多时间在排练，在练唱，在培养默契。所以挪出时间参与教会的聚会，参与教会的服事。很重要的是，在这个时代有非常多担忧、害怕、孤单的人，我们是不是可以用我们上帝给我们的眼光去看到那些人，然后用时间去陪伴他们，请他们喝个咖啡，听听他们讲讲话，让他们知道他们不孤单，让他们知道他们有自己人在关心他们。所以成为别人的自己人，在这个时代就是跟他们分享时间。第二个可以做的就是分享我们的空间。我们的教会从1楼到4楼吗？6楼，非常好。那在第1讲的时候，我还没有注意到，我们已经在做福音据点、关怀据点。关怀据点意思是什么？把教会的门打开，让社区的长者可以进来。那我们也有社区的才艺班，让社区的孩子可以进来。分享空间，这个教会是上帝给我们的，这个地点就在车站的后面，非常方便，很容易做一些社区的工作、关怀的工作。分享空间。我在美国读书的时候，每一个礼拜天聚会完，总是会有一些妈妈们说：“哎，今天下午到我家喝茶。”
所以我每个礼拜都很忙，因为都要到不同家去喝茶。但是意思是什么？他们开放他们的家。在这个时代有很多外出的人，那我们的家是不是可以开放，邀请异乡的人、南部来的弟兄姐妹到家里来坐坐，吃个便饭？曾经有位灵修大师，他说他有一次被接待去一个家庭，在路上他就一直想象待会会吃什么，他家会是什么样子。没有想到，当他到的时候，他家几乎连坐的地方都没有。但是，他就是很热情的接待这位老师到他家里去。那吃什么呢？面包跟汤，没有牛排，没有猪排，没有鸡排。但是，在这样一个简单的地方，这样简单的一个食物里面，他们分享了非常美好的对话，属灵的对话。所以，分享空间有时候在这个时代不那么容易。我不知道我们教会怎么样，但是我们教会已经很久没有家庭礼拜了。理由是什么？没有时间打扫了，我家很乱了，不要来了。其实，家庭礼拜不是要去看你家干不干净，家庭礼拜是弟兄姐妹可以聚在一起，分享上帝的话语，分享上帝的作为。所以，是不是我们可以开放？不只是开放我们的教会，也开放我们的教会作为小组的聚会，作为家庭礼拜的场地，作为分享上帝见证的地方。第三个，分享财物。我们学习就能力所及，来帮助有需要的人，来帮助教会，来关心，来支持需要金钱上的帮助的，需要物质上面帮助的。我认识的一位朋友，他有一次去参加一个聚会，然后台上的牧者就在呼吁说，我们这个事工需要很多很多的钱，请我们有感动的，可以为这个事工来奉献。结果我这位朋友，这位姐妹，犹豫了很久，她终于走到台前，她把她的结婚戒指拿下来，放在奉献袋里面。这是一个很有创意，但是也是很不容易的一个奉献。所以，就我们能力所及，就我们所受到的感动，我们来回应上帝的爱。在普世的妇女事工里面，有一个活动，有一个运动叫做小钱运动。我不知道我们有没有听过？什么叫小钱运动？就是每一天，当你为教会、为世界、为国家祷告之后，你用你国家最小的货币放在铺满里面，每天祷告完就拿你国家最小的货币放在铺满里面。那一年一次，就把这些小钱聚集在一起，去帮助某一个国家的妇女。好，所以有些国家，特别是第三世界国家的妇女，非常辛苦。可是每一个国家的小钱聚集在一起，就可以帮助妇女开始去慢慢的创业，改善他们的生活。好，所以分享财物不是要100万、10万、1万，就是就个人能力所及，小钱也可以做很奇妙的大事。所以在分享里面，我们可以看到这些自己人，彼得、约翰的自己人，他们用他们所能做的来分享。那我们这个世代也就我们所能做的来分享。所以结论来说，彼得和约翰一被释放，就往自己的人那里。我们可以想象那个心情是多么的好，因为这些自己人是
分享的团体，是祷告的团体。那我们建成教会，不论在硬体、在软体上，已经成为很多很多人的自己人，社区长者的自己人，社区小孩的自己人。那相信在我们的弟兄姐妹当中，也没有人会是局外人，彼此之间也都是自己人。那也求上帝帮助我们，继续改变我们，塑造我们，让我们成为这个世代更多人的自己人。特别这个世代是一个非常混乱、充满诱惑、充满挑战、充满未知，甚至充满恐惧的世代。如果我们愿意成为更多人的自己人，我们就可以在这样的一个世代里面编写爱跟盼望的故事，让建成教会透过每一位弟兄姐妹，成为更多更多人的自己人，让上帝的国在这里更明显的彰显，让上帝的荣耀更得到高举。我们一起祷告。恩典的神，我们谢谢你，因为你是供应的神，是丰富的神。求你帮助我们，让我们像彼得、约翰的自己人初代教会一样，愿意在很多方面来成为别人的自己人，让你的名因此得荣耀，让你的爱因此得到彰显。我们将同心祷告，是奉耶稣的圣名，阿们。好，请容许我们用短短的可能5分钟时间，我很快的来介绍明志教会。那因为时间很有限，我想我就硬体方面看到上帝怎么样带领明志教会从小小的公寓慢慢的扩展到今天我们要继续在建堂来分享一下上帝给我们的恩典。好，所以明志教会一开始是在这个很传统的3层楼的公寓里面的第3楼，那后来人数多了就搬到1楼，然后还不够又租隔壁的2楼，但是因为刚才我们看到那个是在巷子里面，就觉得没有办法再扩展施工，所以我们就在1981年在路边，好，在明志路上买了第3层楼的公寓，只有30平。好，这是1981年，然后到请放下一张，84年正好同一栋的5楼要卖，我们就赶快给它买起来。买起来之后做什么？做周末儿童营的场地，然后礼拜6圣歌队练歌，还有礼拜天团契。好，再来1985年，我们正式升格为堂会，然后也有了自己的牧师，那教会也不断的在进步。到1986年，隔年我们就把5楼再加盖上去，就成为主日学的教室。可是还是觉得空间不太好用，因为我们在3楼，然后要到5楼，然后要再到6楼，所以渐渐的很多长辈就爬不上楼了，就没有来聚会，要么就是去找其他就近有电梯的教会来聚会。那无形中我们也流失了一些会友，虽然他们还是有做礼拜，但是甚至也听过小孩子说，为什么我们的教会没有电梯？要爬到5楼，好，看到妈妈很辛苦抱着孩子要爬到6楼，因为他们要上主日学。那也觉得说教会应该还可以做一些什么来深入社区，所以差不多10年前，我们就开始去思考我们要建堂了，好，要开始建堂。那建堂的意向是什么？我们跳到下2章。建堂的意向就是要提升教会聚会的品质，好，比如说团契聚会可以彼此不受干扰，然后主日学可以有分班的空间。好，前几个礼拜前我到桃园的南坎教会，非常的羡慕，每一个主日学教室都设备非常的齐全啊。我们是一个5楼要隔3间，好，彼此非常的干扰。然后圣歌队练歌，礼拜天早上我们都在礼拜前要练歌嘛，然后后端是在妈妈在煮菜，所以常常指挥就非常的生气。好，所以为了这些，我们就决定真的要迫切的为新的礼拜堂来祷告。那对外呢，我们希望
能够更多的扩展社区儿童施工。好像这个天使合唱团里面的成员都是弱势家庭的孩子，好，不是我们自己教会的孩子。那节庆的时候他们表演，家长也会来，那礼拜堂的空间就不够，好，礼拜堂做礼拜的空间就不够。然后我们也一直很期待能够做社区的银发施工，因为我们知道这是一个银发的世代。好，教会一定要做银发施工，但是在3层楼、在5层楼，长者上不来，那关怀据点也不会被通过，因为空间条件不够。好，所以为了这个，我们就迫切的求上帝给我们一个适当的地方。但是很多人就说，你跟上帝求要具体，好，要具体的求。所以我们求什么？第一个要有150平的10平空间。好，换句话说，全幢就是200平。然后呢，要离现在的聚会不太远。第3个要有电梯，当然这是最基本的。结果这3个具体的祷告，上帝都给我们了。所以我们看下一章，在 World Gym 的2楼，还有牙科的2楼，两户合起来正好是150平10平。好，全幢是200平，10平就是150平，所以第一个祷告成了。第二个，他就在教会的斜对面，过个马路就到了。好，第3个有电梯，虽然只有2楼，但是有电梯，所以3个条件都合乎了，而且价格比我们4、5年前看的少了5万，1平少了5万，所以买不买？当然要买。但是牧师还是有一点怕怕的，因为之前说要建堂，很多人就说不要再留子孙，所以牧师就想到一个方法，下礼拜要开合会，要决定要不要买了，这个礼拜完赶快带会友去看。好，所以我们看下一章，所以这是开合会前的1个礼拜，弟兄姐妹都去看这个场地，好，方方正正的，一边可以做礼拜堂，一边可以隔成好几间来做不同的共用教室、会议，还有牧师的办公室。好，光看不行啊，一定还要祷告，所以我们就就地的为这个地方来祷告，求上帝感动弟兄姐妹的心。我们看下一章哈。好，求上帝感动弟兄姐妹的心，愿意为了这个事工来努力。好，因为我们教会大部分都是蓝领阶级，要花5000多万来买这个地方，还要室内装潢，差不多就6000万，6000多万。所以弟兄姐妹一定要有信心。所以牧师就带着我们就地祷告。结果下一周开合会的时候，70张选票，70张通过，那个不要再留子孙的人也只好打圈了。好，所以事情就这样成了，上帝给了我们这个好的地方。那我们看一下教堂的规划。对，然后那一年就去年的感恩节，我们是10月买的，所以11月的感恩节，弟兄姐妹说，我们要不要去新的礼拜堂做感恩节礼拜？好，就不辞劳苦的从旧堂把凳子搬过去，把椅子搬过去，然后小声的，因为还不能惊扰社区的人，小声的在那边做感恩节的礼拜。好，礼拜完合照，大家都非常高兴。好，每一个人都笑眯眯，想说终于有一个像样的上帝的家了。好，那我们看一下我们的梦想，这就是我们以后的主堂。好，以后的主堂。那窗户上面的画，我们目前是找我们教会一位读北艺大的年轻女生，希望她每一个窗户都画一幅圣经的故事、耶稣的生平。好，自己做。那椅子呢，是用我们旧的椅子拿去送修，30年的椅子舍不得丢，因为是原木的，所以现在也在木料工厂在那边做加工，还有修改。好，我们再看下一章。好，左边这个比较前面的大十字架这边进去就是会有会议室，还有2间活动的，有活动拉门的空间。但是因为有做了隔音设备，所以将来主日学教室跟团契的聚会空间都会比较好。然后远方的那个十字架进去就是礼拜堂，
那因为我们也是有2场礼拜，但是我们的2场礼拜时间很紧凑，9点到10点是华语，10点10分就开始台语。那有的弟兄姐妹9点40就会来了，来了做什么？就在礼拜堂后面讲话了，忘记前面在做礼拜。但是以后这样的一个空间，我们就可以把第2场礼拜的弟兄姐妹，请他们在外面稍坐一下，等第2堂礼拜开始再预备进来，这样就不会吵到第1堂礼拜的弟兄姐妹的敬拜的品质哈。好，那去年10月买好了，就碰到疫情，然后也碰到需要换设计师，一直到上个礼拜，我们看最后一章。上个礼拜终于保护工程开始了，要动工了，所以弟兄姐妹也非常的兴奋。好，上帝的殿，好，上帝的殿要开始整修了。那期待就是今年圣诞节能够到新堂去做礼拜，如果不行的话，那也没关系，就是到明年初哈，到明年初。所以很感谢上帝，从小小的巷子里面的3楼。一路带领我们到今天这个新的礼拜堂，那当然我们要付上的代价也不小，目前还有4200多万的需求，好的需求，所以但是我们相信上帝是供应的上帝，只要我们行在上帝的旨意里面，上帝必定会透过我们自己弟兄姐妹认真的奉献，也透过其他教会的弟兄姐妹的支持带祷跟奉献，我相信这个美好的善功不久就能够完成。好，最后一章我们来看一下，我没有把它改成台语，没有把它改成华语哈。出题若不是耶和华起造，起造伊的人就空空丢跋；写题若不是耶和华固守，就固守的人空空警醒。好，我们相信这个建堂的施工是上帝开始的，那上帝也会给他成就。那也在这边，感谢黄牧师，感谢我们小会员，感谢我们在座弟兄姐妹，接纳我今天来到这边跟大家分享明志教会的上帝在明志教会的作为，以及明志教会建堂的意向。也请我们在祷告中继续为我们代祷，成为明志教会的自己人。也愿上帝的国在这里兴起，在明志教会兴起。谢谢你们，愿上帝祝福你们，谢谢。各位弟兄姐妹，我们再次站立来唱回应诗。我们一起来，交托这世界的节奏，一切乌云抛在脑后，全心开口向你呼求，爱像狂浪席卷我。如今我已不再是我，神的旨在我里面活。我要用力张开双手，伸向有你的天空。太阳，你星宿，你创造这个宇宙，你却回头顾念我，说有就有，你话语绝不落空，还有更多为写手。哦，耶稣，所有语言都指向你恩典，我深知前方道路中有你带领。耶稣，所有见证都指向你宣告的神盼望永不止息，我决定一生跟随你到底。我们一起来说，
救每个人的生命。我深知前方道路中有你带领。耶稣，所有见证都指向你，宣告的神盼望永不止息。我决定一生跟随你到底。耶稣，所有预言都指向你，恩典拯救每个人的生命。我深知前方道路中有你带领。耶稣，所有见证都指向你，宣告的神盼望永不止息。我决定一生，我们大声地说，到底。领受上帝的祝福，愿我主耶稣基督的恩惠、上帝的慈爱、圣灵的感动，常与我们众人同在。特别求圣灵引导我们，给我们力量，让我们定义成为更多人的自己人，好让你的名得荣耀，好让你的爱得彰显。我们这样祷告，同心祈求，是奉耶稣的圣名，阿们。请坐。使用我们每一个人，主，求你使用我，主，再见我，是被掳的释放，瞎眼的看见，叫那受压制的自由。大声说，大声说。不走，我带着主所赐的力量，勇敢地面对每天的不一样。我们每天总会行，有主同行，我不害怕。我要去传扬，每天都说，哦哈利路亚，哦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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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大声点！哎，再一次！大声说！我拿不走，我带着主所赐的力量，勇敢地。不一样，每样都会样，有主同行，我不害怕。我要去传扬，每天都说哈利路亚，一起来，哦哈利路亚，哦哈利路亚，哈利路亚。我们华语礼拜闭会，会后大家可以彼此交谈联谊。